教你如何正确表白。哎，我要和别人表白嘞。啊，敷衍有点不是滋味。你要怎么表白？就直接跟他说我喜欢你啊。你这样不行。那怎么样？什么年代了还表白？表白不就是给别人拒绝你的机会吗？然后嘞，第一招直接约出来看电影晚场的那种，肯赴约肯定就是有机会咯。愿意跟你待到半夜，那你就牵他的手嘛。然后你牵手，那就直接给个拥抱，抱完不拒绝，那就直接亲咯，然后顺其自然就在一起咯，结婚生子。这也太主动了吧。哎呀，男生这么做就是渣了，但是女生这么做肯定能行。有没有实际一点的，比如语言的那一种？第二，那就保险一点，发个朋友圈就说我好像喜欢上列表一个男孩子了，他来问你，你就说不如你来当吧，不问的话反正他也不知道，请他可见咯。厉害呀。还没完，第三，开玩笑的开场，我们来演一个。好啊，分手吧。我们还没有在一起呢。真拿你没办法，那就先在一起吧。好呀好呀。哎，演的啊演的啊，学会了吗？学会了。